大家好，我是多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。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在我们平时生活中，一直以来，水果都是很多人的最爱。可以说，几乎很少有人可以拒绝水果的美味。毕竟，水果不但吃起来特别的美味好吃，而且营养价值也是特别的丰富。所以，水果在我们生活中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如今，随着生活水平的逐渐提高，水果的种类也变得越来越丰富。原本很多比较稀罕少见的水果种类，也慢慢的走进我们寻常百姓的家中，成为我们生活中非常常见的水果选择。虽然水果足够的好吃和营养，但是一直以来，有些水果的价格却比较的感人，并且一年四季都谈不上便宜，甚至要比肉类食材还要贵上很多。可是对于普通家庭来说，生活讲究的就是细水长流，经常买这些比肉还贵的水果，还是会有些吃不消，但有时候却又不得不去买来吃。毕竟水果是我们生活中重要的营养来源之一。但咱们今天要说的这种水果，它被誉为神仙果，比甘蔗还甜，而且即使水果也是药，比梨还润肺，对咳嗽痰多特有效，却只要5毛钱一个，特划算。这种水果它就是罗汉果，也被称为拉汉果，很多人一定有些陌生。那是因为罗汉果对生长环境要求比较高，特别是对温度和湿度的要求，所以一般主要分布种植我国广西等地，而且我国的罗汉果90%都是产自广西。罗汉果的种植历史也是非常的悠久，大约有着数百年的历史，是我国种植历史最久的水果之一。罗汉果虽然名字中有个果字，外形看起来也特别的像水果，但其实它并不属于真正意义上的水果，因为它属于葫芦科藤本植物，也就是和我们常吃的苦瓜属于同一类，所以罗汉果也被人们称为假苦瓜。虽然和苦瓜属于同一类，但罗汉果吃起来的口感却是苦瓜无法比拟的，不但没有苦瓜那种苦涩难下咽的口感，相反吃起来很甜，甜度很高。根据了解，从罗汉果中提取的甜甘物质大约是从甘蔗中所提取的蔗糖的300倍左右，所以罗汉果吃起来比甘蔗甜很多，比一般常见的水果要甜上很多，特别的不错。虽然罗汉果的甜度很高，但是它所含的甜味成分低热量、高甜度、热稳定性好，是作为理想的一种天然甜味剂之一。除了吃起来特别的甜之外，罗汉果吃进嘴里还冰冰凉凉的，有种类似薄荷的口感，非常的特别。除此之外，罗汉果的营养价值也是特别的不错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钙、铁、锌、碘、维生素 C、谷氨酸、亮氨酸等26种微量元素和氨基酸，其中16种是人体必须的。特别是罗汉果维生素 C 的含量达到了每100克500毫克左右，要远远高于我们常见的苹果、猕猴桃、柠檬等高维 C 水果，是它们的数倍左右。而且罗汉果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是国家首批批准的药食两用食材之一，常吃具有润肺、止咳、生津、止咳等多种功效，特别是对于咳嗽痰多特别的好，比我们熟悉的梨还要润肺，所以罗汉果一直有着神仙果的美誉。但是罗汉果的价格却非常的便宜，和其他水果不同，罗汉果都按个去买，一般一个只要5毛钱左右，最贵不过1-2块钱，特别的划算。虽然罗汉果的优点很多，无论是食用还是营养价值都是非常的不错，而且价格也非常便宜，但是罗汉果还是有很多缺点的，其中最大的一个缺点就和常见的水果相比，罗汉果的食用率不高，果肉特别的少，
可食用的部位很少，也不像其他水果那样水分比较大。罗汉果果肉黑乎乎干巴巴，所以罗汉果并不像其他水果那样适合直接食用。直接拿来食用的话，并没有太大的食用价值，因此罗汉果多用来提取甜味剂，或者晒干泡茶去喝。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才让罗汉果并不被很多人所熟知，只是一种比较小众的水果，价格才会如此的便宜。但即便如此，不可否认的是，罗汉果确实是一种特别不错的水果，有着特别多的优点和好处。你有没有吃过罗汉果呢？你认为罗汉果的口感如何呢？罗汉果被誉为神仙果，有清热润肺、利咽润嗓、止咳化痰、清肠通便的功效。将罗汉果搭配其他食材，还能让功效加倍。罗汉果的甜味是糖分吗？很多人懂得将罗汉果泡水喝，用于护嗓，但一开始喝时会觉得特别甜，不会是买到假的放了糖精吧？其实罗汉果味甜并非糖分，而是甜甘微不会被小肠吸收，且不产生任何热量，只会被完全排出体外，所以吃罗汉果不会发胖，也不会导致血糖升高，而且甜甘微能让人产生饱腹感，有助于减肥，还可减缓进食后血糖值的急剧升高，所以罗汉果是糖尿病患者的食疗佳品。罗汉果被称为肺果，是清肺润肺养肺的首选，罗汉果加它功效翻倍。一、罗汉果加橄榄可止咳化痰，缓解咽喉肿痛，有慢性咽喉炎者可适量常喝。取一个罗汉果15克橄榄，用沸水冲泡，或放入壶中煮水后，放置温热即可食用。2、罗汉果加金银花，有清热解毒、去火利咽的作用。取一个罗汉果，30克金银花，先将罗汉果清洗干净，敲碎掰成小块，将金银花冲洗干净之后，和600毫升清水一同放入锅中，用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煮30分钟，最后加入冰糖调味，放凉即可饮用。3、罗汉果加菊花，有清肝明目、清热去火的功效，可改善初秋常见的咳嗽、便秘、口干舌燥等不适。取一个罗汉果，菊花30克，枸杞若干，先将罗汉果洗净敲碎，掰成小块放入锅中，加水煮沸之后煮约40分钟，然后将煮好的罗汉果水与菊花、枸杞一同冲泡成茶即可饮用。4、罗汉果加干桔梗，有清肺润肠去燥的功效，适合秋季肺燥易上火的人喝。取罗汉果15克，桔梗20克，将罗汉果洗净敲碎掰成小块，桔梗切片，再将二者与600至800毫升清水一同放入锅中，煮开后转小火煮20分钟即可。饮用时可加入适量冰糖调味。5、罗汉果猪肉汤，当然罗汉果除了能用于茶饮，也可以用来制作药膳，有滋养心肺的功效，适合心肺燥热、气血亏虚的人食用。取猪肉350克，罗汉果1克，腐竹90克，盐适量，将罗汉果清洗干净，去蒂切块，将猪肉用清水浸泡去除血水，将腐竹泡发后切成30厘米长的段备用。将处理好的猪肉、罗汉果与适量水一同放入锅中，用大火煮开之后，改用小火炖煮20分钟。3步挑选优质罗汉果。1、形状，外部果皮为圆形或长圆形，直径5到8厘米，表面有光泽，会残留点绒毛，内部果仁质地易碎，破碎后的内面为黄白色，输送似海绵状。2、颜色，根据加工方式不同，外皮可呈深棕色烘烤型或黄褐色低温脱水型。3、味道，果仁尝起来清新甘甜，虽说罗汉果很常见，
不过有些不良商贩会以山城的干果冒充罗汉果，购买时务必要注意鉴别。山城干果的个头与罗汉果差不多，但味道苦涩，购买时建议尝一下，以便真伪。制作饰品不易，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别忘记点赞收藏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内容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